聊天室表脑好棒。现在在影片开始前呢，大家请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、打开小铃铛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菜。哇哦，旁边的圣诞树好秃哦。我们今天呢厉害了，有没有看到？大家猜得出来是在谁家吗？没错，我们今天就来了小恩家，让我们欢迎许维恩。喂，香啊！哎，你家圣诞树怎么秃啊？因为还没有装饰品上去哦，你还没有装，还这边在等人家，还没有把礼物放上来。对啊，可是真的是蛮漂亮的，漂亮的整个这边很大。对，我喜欢这种色系一样的。好，那你知道我今天找你要干嘛吗？你要干嘛？我今天就是要带大家突击他的更衣间。你要干嘛？你有厉害的，你要穿性感内衣吗？我什么性感？他一来就要拿他性感内衣给我穿，可以吗？太夸张！你说厉害的啊？你的衣服你觉得厉害吗？其实我衣服没有到多厉害耶。你会极度吗？平常出去的时候你会走欧美风就是涂吗？不会啊，完全没办法。你完全没办法，因为在台湾真的没办法。哦，在台湾没办法。但你懂吗？就是他那种不是酷酷的，而是那种就是很自然很自在啊。那种 OK， 因为我常去夏威夷也是都不穿内衣的啊，就是不需要穿内衣的方式、啊，就是要看衣服。没有，是要看在什么场合，场合对，然后看衣服适不适合。对啊。好，那我们就要进去喽。走啊，走啊，走啊 ，Let's go， 走、啊、go go， 走、啊。我们刚本来是要去那个更衣室的同时啊，他就一直想要在那边叽叽扯扯我。你的衣服都不是会带一个八字的数字吗？八字。我跟你说，这个都没穿，然后其他太假的，我都没有注意到、欸，乱讲。还是你下次把八穿成这样？哎、欸，好像也可以说穿直的是不是，对啊，你那么欧美，就都不要穿算了啦。我觉得这两夫妇就是，对啊。好了，来，请进来。噔噔，想要选哪一种的？哎、欸，你的衣服就是这边就这样而已啊，就这样。那可以拉开吗？哪一个柜子是不能打开来的？这两个下面吧，这内裤和内衣啊。看我内裤干嘛？偷看一点点。运动服比较多啦。哦，运动服，哎、欸，你很多运动服哎、欸。对啊，而且它很特别，它还有那个毛衣就毛衣啊，就是 Christmas 毛衣。当然，看我下次要这个跟你比手。丑丑毛衣，你不懂吗？你们知道 Christmas 就要穿丑丑，就是穿丑丑毛衣啊。你这个不丑啊？下面留言，这个哪里丑？这就是丑的。下次我拿一个丑。我是专门去买那个丑的丑丑毛衣。那你要穿厉害的吗？我可以介绍，就是我穿过，但是已经差不多十年前。你之前十年前，他之前都有那种十年前的照片啊，然后说哪一个是许维恩？啊，你为什么是一样都没有变？我有变，我现在头发变短，也有变老啊，我也是有啊。还好吧，这个应该可以，这是我在巴厘岛买的，然后一样没有胸贴，鸡突。这是什么啦？你要不要挑战吗？等一下，你这个是？这个我只敢在巴厘岛或是夏威夷敢穿。这个是一个意大利的设计师做的，然后他是在巴厘岛帮人家手工做这件衣服，这件衣服两三万块。这件衣服两三万块，我刚以为是你要去卡达，就是看足球赛。对，很适合，对不对？帮我拍一下，它这个是它的哦，它这是透明的。哎，这会看到我的凌波哎，不会不会，我nipple会出来。这是走在那种国外风，就超适合的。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细节。它细节真的很棒，你看它这个后面没有，是全部纯手工的，纯手工，你只要看它这连鳞片都是这样一个一个他们缝上去的，这个真的很漂亮，所以我就买了当做纪念。各位观众，我以为今天我们来拍啊，要拿一些就是很奇怪的衣服啊，或者是很怎样衣服，就是这个意大利的设计师 Sidon Police。可是我真的没有很奇怪，奇怪要怎么穿啊？没关系，那我现在先换这件，好好。然后你出来，我们找你跟小杨哥帮我评分，好啊好啊，就是我来评。评分好，你要帮我找一下配件啊，配件那有什么问题？你先穿出来之后，我帮你弄配件。问题就是在巴厘岛，就想要去卡达的心情，好来穿这件衣服，没问题。啊，现在我是直接在这边脱，是不是？没有了，当然我们带你去，拜拜拜不拜不，请开。Oh my god！ Oh my god！ 这里。不要旋转，我没有旋转哦。天哪、啊，这件衣服！哎、欸，转一圈，转一圈，转一圈。真的很厉害哎、欸。OK， 有没有看到？我现在就是一个，不是一个电竞妹啊， no. 我现在就是一个异国女子。对啊，你自己说好不好看？大家看一下背面，
Oh my god！ 对啊，很美耶，好适合你哦。我没有想到哎，这件衣服，我就刚拿起来的时候，观众一定在电脑前面看，就会觉得说，怎么会是一块布？而且你撑得起来耶，你整个撑得超美的。把我现在要去卡达心情跟大家讲，然后我现在就是在路上。我就走，然后哎呀，突然掉在地上了，结果捡到了是一位王子。哇哦，就卡达就是那页的那个昨天那个王子。你要给小狼哥评分一下吗？我来的，你看他穿我这一套怎么样？他那个什么脸啊？不行啊，这太裸露了啦！我怎么看分？这个我不好意思看了。来，你要以客观时尚的角度，对不对？他看起来本来你拿着就会觉得只是一块布，可是当你穿上去的时候，布挂了一片肉。屁啦！我刚有情境巴厘岛的女子要准备去卡达，面会她的王子。虽然我这样在卡达可能有机会被抓起来，就是我要找王子啊，卡达的王子，因为昨天我说，我就看你们后期会放哪张王子的照片。它整个材质就是不是那种它路边他们在卖的那种衣服，这个就是会很单薄。对，可我特别爱这种，就是很飘逸，越薄越轻盈，越飘逸越好。Baby， 我在哪里都飘逸啊。好 ，Baby， 他傻眼，他完全。我老公默默的离开了。刚刚那套衣服你大概给几分呢？9.5分。他后面还有，你确定这一套要给那么高分吗？没关系啊，天菜的条件就是9.5到10的这个距离而已。OK， 好 ，OK 吧，好。Wow, 他现在又拿了一个很飘逸的给我，我跟你们说，我其实都非常害怕这一类的衣服，因为太杂乱的 print，我觉得要黑比较好看啊。可是问题它的 print 就会让我整个人看起来有点脏脏的感觉。你哪里有脏？好啦，我们来换第二套，第二套。Babe， 帮我关上门啊。Everybody，Oh my God！就是很美，像精灵一般，像精灵一般。你看爸戴这个头饰，这你要看的，是不是很像精灵？我没有想到他的衣服竟然都有如此可怕的感觉。没有，就是所有半球都出来跟大家问候因为你去海岛，你是就只穿那泳衣，所以啊，你这个也可以曝光，泳衣你穿了你也可以曝光啊。你就是把那个当底，那个我给大家看一下，这衣服多宽哦，它可以开到这里，它有开到这里耶。对。我原本想说，他要不要穿丁字裤，就真的要很欧美，然后屁股要练过，对，然后全身要晒得比较黑一点。你这个是森林精灵的样子，我是精灵。我这边先遮住我的该臂，给大家看一下我走秀。对，可以。OK， 有没有看到？好飘逸哦 ！Oh my god， 谢谢。Oh my god， 我的该臂，好美，你可以帮他后置慢动作。是不是很美？我要跟他下跪了吧？我没有想到他的衣服，我觉得他都可以穿出我的，他是有衣架子的人，他穿任何衣服都可以撑起这些场面，我觉得没有问题。我可以让你穿出气场很强，但你觉得会低俗吗？不低俗，我相信你就是穿起来就是只要经过我的手。你很厉害耶，而且他很会配饰，我觉得非常厉害。大家看一下他配饰的地方，这个基本上饰品我都耳环都会放在这了，好多，而且都排排好。而且你特别喜欢金的哎，我一定很喜欢金色，像戴这个也很可爱，你戴这样子美。对，所以我其实东西都会看状况，然后来搭配。然后它就是也有蝴蝶，也有我后面是比较多羽毛蝴蝶的这种民族风的，比较多。对，然后打开里面就是因为我们工作啦，我出席活动没办法，有时候要自装的话就会自己搭配一下这样子。你们这样就完了是不是？来歌舞，来我们直接把它打开。我的天哪，还有就会比较对比较可爱的啊 ，bling bling 的都有。你都找得到他们吗？知道我要带什么都会排得很好，就会。都会知道要怎么样搭这样子。小梁哥，好，请看来，老公，怎么又是跟八字很像的八字？不是啊，你手你不是看恐怖片大哥，很厉害很厉害。你先，你要以一个审美就是，你旁边感觉很适合放两三只迅猛龙在旁边。请问你为这一个森林女王下几分呢？9.7分。如果你可以在两边再挂两颗椰子，就10分满分。你就是一个椰子树啊。来，请走出来，让我们看看。Oh my god， 有没有帅气？很帅。
转一圈，转一圈，哇哦！重点来了，可以拉，我其实刚刚在看的是那边是洞吗？我就说了，你以为这件衣服好像穿很多？我跟你讲，你现在看的每一寸里面，这边全部都是肉。都是杰西卡哎、欸，哦，不好意思，我的胸部叫杰西卡，是不是看起来穿很多，但其实好像又什么都没穿，很可怕。这件衣服你穿过吗？我穿过啊，我穿过啊，我都是这样穿。哎、欸，我觉得不可以乱开人家衣橱哎、欸，对啊，你那个开出来的衣服你都想象不到哎、欸，是不是？所以你当初你的，我帮你取一个名字，Annie 好了 ，Annie。所以 Annie 当时也是这样子，但 Annie 就是在外面走，对啊，我 speechless。好，我们现在搭一个，先穿到这个，有更帅气的吗？然后 我喜欢渐层式哦，因为它很多都是渐层式，这要很会穿搭的人哦。还有这个是不是？我现在可以来去一个夜店了，是不是很帅？这件衣服大家有记得小甜甜布兰妮跟马丹娜有一首歌，里面他们的装饰就这样，然后马丹娜还拿一个拐杖，对对对 对。然后小甜甜布兰妮就是也是穿得非常的帅气，对。然后一脱掉，里面全部有穿跟没穿到底有什么两样？你不觉得在夜店就很适合吗？我还有那个包包是那种全部都是钉。好好。然后我给他一个故事，平常我不是都一天到晚在 Coachella， 我现在已经不是了。我从 West Coast 跑去 East Coast。他为什么要这么小声？好，然后呢？现在我就是一个拿着一个铆钉包，很帅气的一个女人。现在就是要去找一间 bar chill 一下，然后非常的时尚。我觉得让小杨哥来看一下，然后你打开之后，应该他会有另外一个分数。小杨哥怎么样？哎呀，一定是打开了，一定是爆炸什么东西，火山冲击出来的。乱讲！我给你一个故事，东岸你知道吗？在黑帮。我一看到，我看到重点。你那个很像那个手术没缝好那个东西。哎，我这个是好像有，又好像没有，但是好像又什么都没穿的感觉。它旁边这个是肤色，不是？对，它是我的肉啊，它的肉。旁边呢，这都是我的肉啊。哇，那如果你长得比较开，那个缝直接点就出来了。就做好安全措施就可以。对对对。那你觉得可以给几分？这个我觉得要把皮衣穿起来。会比较有味道，单穿这个我个人还好。好，那你给刚刚整套你觉得几分？9.8分，越高哎、欸，越高哎、欸，为什么？因为我觉得穿得多，你除了你还要打扮才能凸显层次。他喜欢有层次感的东西，就是我喜欢层次。哦，那你就是你穿得多，皮衣又帅气，拉力没有拉的时候就可以感觉到哦，有一些隐隐约约设计。对，然后刚刚呢这边就基本上呈现拉不起来的状态，他这边就想说没关系，我们就做一个造型，但其实简单来说也是拉不起来造型。这不是个这不是造型吗？哦，你以为是造型啊？你看吧，没有，其实拉不起来啦。所以其实都不要跟人家讲，大家都会觉得是造型，就是。所以该不会那些洞其实是拉起来才是完整的设计，拉不起来是本身穿的人的。好像是哎、欸，其实他们应该是要缝合的，对不对？对。还是就是看造型嘛，你不要讲，这很好看呢、啊。那请问，我今天穿你的衣服是大成功还是大成功啊？可是它都关不起来，关不起来有关不起来的美，我们要跳出那个框框。那我们为人最近有什么东西要跟大家宣传一下的？还是我要什么？小杨哥，你赶快来卖你的口罩啦！啊，对了，我的购物平台就成立了，刚成立我的 Exclusion 购物平台。而且我都算比较独家的东西，比较少有其他的购物平台会有卖得到。我们很稀有，我们卖的东西都很稀有，很快有。Golden， 今天我们谢谢我们的韦恩小姐，介绍一下自己的频道。韦恩和王嘉良的秘密 channel， 没错，要记得收看哦，每个礼拜六。然后还有我们的 IG、Facebook， 然后我的小铃铛，还有频道，喜欢的话可以分享给大家。今天穿搭就到这边喽，大家拜拜。拜拜。所以如果是足球员跟电竞选手，你会挑谁？电竞选手吧。靠，你好无聊。你才无聊，还轻快。他如果私下就是练完球就跟你打游戏呢？他有力气吗？就是这样躺在那边玩沙发陪你玩，他不是要多厉害，他是要陪你玩，展现他的爱。不行啊，就表示他很戳啊。人家很挑哎、欸，又是阿根廷人，又可以踢足球，然后他练习完又陪你打游戏，结果你说你不要，好吧？你干嘛很嫌弃我？感觉不是，我想说你条件这么好，就是跌破我的想象，就是你会挑一个电竞宅男。以前没有进这一块的时候不会啊，我不知道多么的凹豆，你知道吗？我出去都是要用飞的哎、欸。哇塞！我是 fly 豆，我是很跳跃的嘞，对没？哦。